学，大家好，请掀开《十善业道经》第五面倒数第二行，是何等为实，为能永离杀生，头道一直到邪见。向下的经文呢，还要细说啊。但是这一段呢，是全经的总纲领。必须要深深的体会，牢牢的记住。前面佛在经文上告诉我们，不容毫分不善夹杂，我们才能真正做到纯善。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，一定要知道那个世界是诸上善人聚会一处，我们的心行不善，念佛念得再好，也不能往生。这就是过去李炳南老居士常讲，念佛的人多，往生的人少。原因在哪里呢？是夹杂不善。这个把这一生往生的机会也错过了。